王老猫画圈圈简笔画。运动达人小斑马。小斑马生活在非洲，画两个小圆圈和黑眼珠，再画一个椭圆形的头，画出斑马头顶的鬃毛和耳朵，一条弧线，两个黑点儿是斑马的嘴和鼻孔，画出脸上的斑纹，再画斑马的脖子和身体，画出脖子上的鬃毛，再画出飞奔的四条腿和尾巴，画出斑马身上特有的斑纹。斑马生活在非洲，我们再画上一颗大大的仙人掌。斑马跑起来会扬起一朵朵小小的尘土，画上小花和云朵，再画一只快乐的蝴蝶，线稿就画好了。我给斑马的鬃毛和尾巴涂上棕色，小草和仙人掌涂上绿色，蝴蝶涂上漂亮的粉红色，斑马是黑白色的，我们给它衬上彩色的背景，橘黄色的地面，和蓝色的天空。效果是不是更漂亮呢？可爱的小斑马每天奔跑在非洲的平原上，我们要像小斑马一样热爱运动，这样身体才会更健康，对吗？圈圈简笔画，用简单的画感受美好的世界，快快加入我们吧。